今天呢，出去修了3台冰箱，发现都是同一件坏了哈。出去维修在客户家里，录像不太方便，所以没录啊。然后正好我手里有几个这个件儿，跟测试一下，看看怎么测试，跟大家分享一下啊。这3台冰箱呢，坏都是坏同一件儿，也就是这个件儿。这个件儿呢，其实很多这个维修师傅都有很多叫法，有叫启动器的，有叫保护器的，有叫过载保护器的，啊，然后还有这个 PTC 启动器啊，所以现在呢，我们就叫它叫启动器就行了。这个呢，就是在那冰箱把后盖打开，在这冰箱压缩机上，啊，有2个件儿，再一个那个叫过载保护器啊，我们叫蝴蝶形的过载保护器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个啊，多数都是这种那种重水启动器吧，现在不太常见了。所以说今天呢就以这个为例说一种啊，这个呢其实就是量它赌值好与坏，当然它那个赌值啊每一种它那个赌值还不一样啊。怎么测呢？哈，就是测这2个角就可以啊，测这2个角的赌值。一般坏了之后，它是基本上就是0赌值，就是没有反应了啊。我们来测一下看一下啊，用这个通断档就可以啊，我用不了通断档啊，测一下啊。这个是个，这个是40.7哈，你看这个，因为我找了3个不同赌值的哈，40.7啊，这个是36.9啊。然后这个呢是个15.8，也就是说嘛，咱就是说去检测的时候，一般这个坏了，它会出一个什么症状呢？你打开后盖之后，压缩机它是热的，但是不启动啊，就没有工作啊。但是你用手去摸这个压缩机啊，它是热的啊。一般就是它坏了啊，先检测它啊，用这个就是说这个赌值档去测一下，如果赌值是0或者赌值无限大啊，然后基本上就是它坏了，可以就是说用代换法或者用腕表量一下啊。这个就是很简单，但是这个坏的比较多啊。然后还有就这个就简单了，就是用通断档啊，这是一个插口啊，这是接线，这是插在压缩机上的啊。用通断去量就行了啊，只要这个是一量它2个通的，这个就是没坏，就是好的啊。这个轻易坏的不多啊，就是这个坏的比较多啊。这个坏呢，就是你用腕表一量就可以了啊。今天因为只有3台都是它坏了啊，直接坏了直接换一个新的就可以了啊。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啊，谢谢大家观看啊。